刚刚看到一个消息，说著名的歌手啊沈庆去世了。啊，很多朋友可能不知道沈庆是谁，特别是年轻的。沈庆啊是在民谣时，就是校园民谣时代啊，和高晓松啊就艾大姐一块儿出过校园民谣一的一个词曲作者。啊，他写过好多首比较好听的歌，其中呢最出名的就是这首《青春》啊。今天呢也唱一下啊，缅怀我们的青春吧。很久没唱过这首歌了，争取一遍试唱成。青春的花开花谢，让我疲惫却不后悔。四季的雨飞雪飞，让我心醉却不敢憔悴。轻轻的风，轻轻的梦，轻轻的沉沉昏昏。淡淡的云，淡淡的泪，淡淡的年年岁岁。带着点流浪的喜悦，我就这样一去不回。没有谁暗示年少的我那想家的苦涩滋味，每一片金黄的落下我都想去紧紧依偎，每一颗透明的露珠洗去我沉淀的伤悲。在那遥远的春色里，我遇到了盛开的她，洋溢着炫目的光华，像一个美丽童话。允许我为你高歌吧，以后夜夜我不能入睡。允许我为你哭泣吧，在眼泪里我能自由地飞。梦里的天空很大，我就躺在你睫毛下。梦里的日子很多，我就开始想要回家。在那片青色的山坡，我要摘下我所有的歌，等待着终于有一天他们在世间传说。梦里的天空很大，我就躺在你睫毛下。梦里的日子很多，我就开始想要回家。纠缠的云，纠缠的泪，纠缠的沉沉昏昏。流逝的风，流逝的梦，流逝的年年岁岁。